我屌，神速力给黑化呀我是瓜皮儿，闪电侠第7季前情提要。白瑞帮助神速力躲避了3大原力的追杀，提防他们卷土重来。他和神速力开始相处磨合，借此提升双方的实力。也在此时，歌坛调职而来的克里斯汀探员申请了逮捕令，绑架罪、故意伤人、谋杀未遂。冰霜面临多项指控，他不愿逃亡，选择自首。庭审即将召开，冰霜或将面临10到20年的有期徒刑。鉴于他4年间多次守护忠诚，且早前没有造成人员伤亡，法院很有可能从轻发落。就在此时，卫星检测到了原力同位素，小队不得不分头行动。法庭上，塞西尔想要用与闪电侠并肩作战的行为来证明冰霜本心不坏，人有瑕疵，但不能抹杀所行之善。原告方表示，这是在美化犯人，本末倒置，想要强行洗白逃避罪名。为了避免冰霜再次成为杀手，他们提议抹去对方的超能力，强迫冰霜服下转化人解药，用这种惩罚来代替监狱服刑。这话引起轩然大波。休庭后，众人展开讨论。首先，转化人解药是由星辰实验室提供的，初心是让那些想要归于平凡的人心甘情愿归于平凡，并非是要成为夺走别人一部分的武器。其次，超能力是冰霜的一部分，以他和凯瑟琳分离的状况来看，服下解药大概率会死亡。如果这样，还不如服刑20年。最关键一问题啊，克里斯汀为什么一心想要毁掉冰霜呢？而并非是想让他接受惩罚。这种情况都不算是罕见了，是根本就没发生过。塞西尔还得去了解一下相关法律。他们走后，凯瑟琳、西斯科、阿莱格纳做了一个大胆的计划。凯瑟琳来到警局拖延时间，称前些日子被拘留时遗落的私人物品。在前台警员翻看档案时，阿莱格纳溜进武器库，准备调包转化人解药，而场外的西斯科黑入监控循环播放。不巧，阿莱格纳转角遇到爱，跟克里斯汀撞了个正着，他只能佯装采访来引开对方。于是阿莱格纳和凯瑟琳两极反转，前者巧妙利用能力憋了灯泡，借机把设备提到了前来支援的凯瑟琳脚下。这样一来，他们的计划照常进行，设备产生的脉冲隔墙中和了解药。伊森表示，屁大点的事这么折腾，班杰给他们露一手。下半场请到了乔进行陈述，乔就是一套正义语录，他数次解救百姓于水深火热，他拯救了我的 ASS 很多次。如果法庭这样强迫一个人服用解药，那正义何在？还有没有王法了？乔的这番话实际上已经打动了法官，正要宣判结果时，被告一方搬出了直接影响判决的证据。中城警局内的转化人解药被人摧毁，他们有理由相信是冰霜所为，至少动机成立。当时的监控被篡改，但克里斯汀动用了军用技术，已经查出了真凶。旁听席的凯瑟琳当场起立，说了句罗本韦牛。他承认是自己自作主张，被告一方指桑骂槐，现场乱成一锅粥。法官询问被告是否因为解药失效而放弃这种刑罚。然而他们反手掏出一瓶新的解药，克里斯汀早就带着解药前往了天眼会。天眼会早已不是莱拉掌权的局面，他们联手复制了解药，并且可以批量生产。事发突然，法官只能再次休庭，他需要慎重考虑。凯瑟琳的帮助适得其反，原告一方的败诉几乎是板上钉钉。冰霜将面临牢狱之灾，对此他一副无所谓的姿态，从冰霜自首的那一刻开始就做好了所有准备。相比之下，凯瑟琳要比他紧张得多。母亲唐豪瑟刚刚传来消息，冰霜注射解药后不会影响生命安全，可冰霜还是不想反抗了。这种争斗他累了，不管凯瑟琳怎么说也改变不了他的想法。为查清克里斯汀的真正目的，乔安排了一次会面，他胜券在握，也懒得隐瞒。克里斯汀针对的不是冰霜，而是像冰霜一类的人。这类人喜欢装英雄，多年前他就是因为信任了这类人，20名兄弟死于非命，想方设法让法庭逼迫冰霜服药，也是为了杀鸡儆猴。一旦有了违法强迫服药的先例，转化人再不能危害公共安全。冰霜把这件事告诉了凯瑟琳，她们姐妹意识到这场判决影响的不只是冰霜，而是所有转化人，不论善恶。再次开庭，冰霜主动进行陈述，这是他和凯瑟琳共同商议的结果。超能力是转化人的一部分，并非是理个发动个刀说解决就解决的。没有人生来就是恶人，大多转化人都在向善。所以为了废除强迫服药这个刑罚，冰霜提出终身监禁。 I am submitting a request for life in prison without parole. Your Honor,
Prison time is not the punishment the state is requesting. 紧接着，塞西尔借题发挥，堵住了克里斯汀的嘴。你们被告不就是想让转化人不去危害公共安全吗？那他终身监禁，不得保释，完全符合你们的意愿。最终，法官宣判冰霜终身监禁，不得保释。他保住了超能力和转化人的尊严。诺瓦克告诉他：“你守护了忠诚的所有转化人。”夜里，克里斯汀向乔告了别。虽然在这个过程中，他们二人互相比拟过，也产生诸多分歧。二人同样投身警察一行数十年，很容易看出对方的好坏。克里斯汀不是恶人。与此同时，追查同位素的白瑞和神速力来到了谢石城，定位点是个救济站，卫星显示豪利女在此出没。到地方后，他们什么也没发现，除非是卫星出了毛病。白瑞的身份就是天然优势，他对几大立场知之甚少。神速力反复提醒白瑞，对方极其危险，他们杀人不眨眼，毁灭所触碰到的一切。神速力让白瑞谨记，千万不要心慈手软。两人顺着定位找到一所帐篷，里面的女孩亚历克萨是这个救济站的主管。看着白瑞穿着警方的衣服，他以为是自己有前科要被逮捕。Yeah, it's true. I was an addict. 白瑞和神速力对视一眼，赶紧说起正事儿。他没有撒谎，直接告诉亚历克萨，你疑似是个转化人，至少我们的数据都指向你。如果可以的话，白瑞希望亚历克萨去趟实验室进行一系列全面检查。神速力全程冷脸，他打断了白瑞。同样是原理，他自然能够感受到女孩的不简单。可这是人类社会，讲究的是有理有据。回到实验室，白瑞和他小吵一架，不管对方是不是，都得掌握证据。神速力不想费那个功夫，用不了1秒钟，他就能在亚历克萨无意识的情况下进行体检。对此，白瑞和艾瑞斯都不赞同。人类虽然没有神速力，但有意志力，强迫他人意志是不道德的行为。况且这么做违背了闪电侠的初心。针对这个问题，艾瑞斯和神速力进行了激烈争论，选他是选我。艾瑞斯套壳而出，白瑞自然是选择他妻，再次前往了谢石城，以闪电侠的身份。据当事人称，他当时看到了刺眼的光圈，似乎闪电侠说什么都是真理。后来我们采访了亚历克萨，他说那似乎是主角光环。女孩说出了实情，菲利普袭击过一个救济站，那里就曾是他工作的地方。心血毁于一旦时，他极其愤怒，后面就什么都不记得了。打那天开始，亚历克萨经常断片，一觉醒来就到了陌生的地方。他拒绝合作，也是出于害怕自己就是那个怪物。白瑞知道他有过前科，也堕落过，但她是个好姑娘，于是下决心要帮助她摆脱困难，正如亚历克萨帮助困难百姓一样。他们回到了实验室，白瑞告诉他，别紧张，艾伦，一点也不疼。艾利克萨说，我不叫艾伦，我知道，我叫白瑞·艾伦。 You really are his lightning rod. Alexa. 不出意外，场面失控了。亚历克萨逐渐变得暴躁，白瑞只能强行断电。他们已经可以确定亚历克萨就是豪利女，但对方并不是自愿变成这样。白瑞正安慰着他，一道闪电就将女孩打出数米远。神速力受够了，救他等于害我呀，都是因为你艾瑞斯，你他妈油嘴一天巴巴的。 You may be his lightning rod, but I'm the lightning. 白瑞闪身丢出闪电抵消了攻击，而他正中神速力下怀，结合这股力量足以毁灭力量力。而这一切快到白瑞做不出任何反应。是的，神速力黑化了。我就这么说吧，下期威尔斯必回归，不回归的话菜单你们选。第一次的屏幕前前瞻早晚得吃。一个坏消息啊，第7季之后，希斯科扮演者卡洛斯以及威尔斯的扮演者汤姆将离开闪电侠剧组，提前感谢7年的陪伴，也不得不佩服绿箭侠剧组，8年来主角团从没换人，现在看来难度相当之大，反正也就那样吧。DC 快毁灭了，这切也就没啥可说的了。就用艾瑞斯的那句话，不能违抗别人的意志。哎，走吧走吧，不是罪。